纪念六四，纪念六四，铲除中共，铲除中共。来自基督徒工业联盟、中国民主党等团体的数十名成员，在法拉盛图书馆外手举各式标语，包括六四学院领袖、人道中国主席周峰锁、民主运动人士张凌等人到场发言。活动的主横幅上写着醒目的大字：纪念六四，结束专制。主办方表示，希望借活动唤醒更多的民众，希望能够唤醒我们中国的百姓能够起来，能够捍卫上帝赋予的自由的人权，能够起来与中共恶魔抗争。因为中共它是一个非法的政权，它自从1949年夺取政权以后，一直欺压在中国人民头上。经历了33年的血的教训，已经看透了中共的本质。对于这么一个邪恶的政权，用频繁昭雪、不注意说明事实的真相，我们现在要彻底的推翻这个中共政权。民主建立，打倒共产党，打倒共产党。集会结束后，众人从法拉盛图书馆出发，一边高呼口号，沿着市中心的主干道缅街游行到北方大道，道路两旁有不少华人民众驻足观看。新唐人记者柯婷婷上镜，纽约报道。